好，今天我们要去的地方人都会比较多哦，那请大家呢都要跟好来啊、哦，在我们还没有讲自由活动的时候，请你都要跟好来啊、哦、因为人比较多。啊，也不是说我们哦没有爱心啊，抱小孩抱什么的啊、哦，但是你给了一个，我真的很怕一堆人就出来了啊、哦，所以就不用理这种人啊、哦，不用理这种人。其实有些时候就是都是被自己给搞坏的啊、哦，像台湾不是也有很多那种。哦，这个趴在地上的啊，现在比较没有。那个不是都有集团吗？对呀、啊。一个出去，我看一骑大大车。真的、啊，那菜市场很多哎、啊，一大早就躺着。就缺手缺脚，就下午的时候手脚都跑出来了。下午手脚都跑出来。早上。下午手脚都跑出来。对，就是假的、啊。很奇怪，啊、他怎么？卡都没好，现在还要去骑脚踏车。很贵，现在菜市场都有。回过头来，马上他就这个哦。走。我带我女儿去哦，妈妈她很可怜的，赶快给她钱啊。说哦，好了好了。好，你看啊。是，刚刚我们是从那一边，现在又绕到这一边来的。这边进去都是啊历史遗迹了哈、哦，很多的都是那个时候啊、哦，那个时候的，从一世纪、两世纪、三世纪啊、哦、一路流传下来的。好、哦，那你看啊、哦，哦，我们说所有的欧洲文化都是从希腊罗马开始嘛，所以你看它的建筑物是不是都是希腊式的？有没有？好、哦，都是三角形啊，很多的柱子啊。好，你只要看到像这样子的建筑物，基本上都是有点历史的啊、哦。那有可能因为战争的关系啊、哦，战争的关系呢，有些被摧毁了，好、哦，但是他们还是会把它依照哈、哦、这个啊、哦、原状修复起来。啊，这是一间，现在是一间博物馆来的啊，对，博物馆、美术馆不定期的展览啊。啊，这边是一个天主教国家啊，所以到处也可以看到这些修女啊、修士啊。这边有一只那个什么埃及来的方尖碑啊，那是人家送他的，不是去偷抢来的。嗯，他跟他通婚嘛，对不对？他后来凯撒死了，那个也花一些钱了。是安东尼后来就拜占庞，死了。
上海有一点点，我在那里，但是看你不知道他这个店建设公司出来的。这个古城就是用他的名字出来的，对吧？这个古城是我们去约旦。